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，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5课。1. 苦瓜。2. 歹心。3. 心得。4. 百岁。5. 身躯。6. 回答。7. 公营。8. 万里。9. 勇士。10. 菜脯。11. 观察。12. 食薰。13. 目屎。14. 石門。15. 愛困。16. 芹菜。17. 朋友。18. 四季。19. 氣候。20. 骹骨。21. 恆春。22. 香菇。23. 信仰。24. 褲帶。25. 標準。26. 中立。27. 殘餘。28. 現代。29. 殘嬰。30. 吟詩。第5課。1. 苦瓜。2. 歹心。3. 心得。4. 百歲。5. 身軀。6. 回答。7. 公營。8. 萬里。9. 勇士。10. 菜脯。11. 觀察。12. 食薰。13. 目屎。14. 石門。15. 愛困。16. 芹菜。17. 朋友。18. 四季。19. 氣候。20. 骹骨。21. 恆春。22. 香菇。23. 信仰。24. 褲帶。25. 標準。26. 中立。27. 殘餘。28. 現代。
29田嬰30吟詩